幼稚课本第1本第10课歌。细鸟仔伫树枝底戏来戏去，有出好听的声，咱囡仔真爱听。叽叽叽，叽叽叽，这是因所吟。叽叽叽，叽叽叽，真好听声音。到日要落的时，游园底吟诗。即摆脚晕晕晕，因为真先爱困。叽叽叽，叽叽叽，爬去因袖内。叽叽叽，叽叽叽，安眠困自在。